来启动。这个声音听到了吧？哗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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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声音，熄火掉吧。很多朋友后台私信问我，异响这个问题怎么解决？异响这个问题呢，其实在我们修车里面一定要实车听到，你才能够100%确定问题。那也有很多粉丝朋友问我，淘这么一台12年的老奔驰，然后呢，平时的养车费用要多少？那我们今天也顺便讲一讲啊。这台车2012年的奔驰221，272的276的发动机啊，不是272的。它来解决什么问题呢？主要有几个，一个是发动机故障灯亮，还有一个呢，我们开起来的时候啊，车子高速的时候发飘不稳。那么正常的保养刹车片，还有一个呢，就是我们刚才听到的那个声音。那故障灯亮呢？我们现在电脑测出来的故障码是气缸裂2啊，进气这个链轮的问题啊，泄压了，声音跟这个链轮啊是同一个问题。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机油泵啊，机油泵上的一个这个阀和它的一个感应线，这也是我们这一款车子的一个通病啊。那么根据它这几个故障，我们给出的一个维修方案呢，异响和发动机故障灯亮，换这个正时的链轮，链轮一定要用正产的原厂的。那你换的时候呢，同时这个粘紧器啊，这些要一起给它换掉，包括它上面2个指压阀啊，这个一起换。它故障灯亮还有一个东西呢，就是这个啊，这2个玩意，一个电磁阀，一个线，这2个东西一起换。那保养嘛，就刹车片正常的我们的一个保养件啊。发飘的问题呢，主要是后面的这一根臂，直接给它换成品牌的就可以了，其他的都用的是我们的正常的一个配件。那在这一些维修的里面呢，最难的、最有技术含量的，也就是这2个链轮了。那我们现在开始先把这2个整好线。这一个就是我们视频开头听到那个咔啦咔啦咔啦的那个声音，包括亮故障灯的，就是个链轮。链轮呢，总共换2个，那一边那个呢，我们已经装好了，这是另外一边的裂2的，然后新的呢，我们现在给它怼上去就可以了。其实换这个东西啊，一天我们多的时候换4台车啊，你想想看。哦吼，就这玩意啊，这个插头还有一半在上面，我们还要给它搞下来，都是老化掉了。这也是这款车的一个通病啊，那就换这个玩意的东西。那这个东西坏掉以后呢，一个是故障灯亮啊，会提示我们亮故障灯。那你如果出现检查这个问题呢，直接换掉就好，把剩余的残渣给它拿出来。这一个呢，就是我们车子发飘的最根源啊，出现了问题。那么这个东西换好以后呢，还要做一个4轮定位啊，大家不要忘记掉做。现在已经全部都装好了啊，我们来听一下这个声音还有没有。来启动。OK。声音已经解决了，那我们之前的那个声音呢，哗啦哗啦哗啦很响的，那换好以后呢，这个声音啊就没有了，熄火掉吧。那么我们再来重复一下这台车总共维修了哪些东西啊，更换了哪些配件，一对链轮，还有我们一对的这个粘紧器，包括它的链板，还有漏水的一些接头，然后呢，我们的底盘件啊，4轮定位、刹车片，包括保养，还有这个机油泵上的一根线索和电磁阀，总共费用花了1个多一点点啊。那如果是你愿意花多少钱来维护这么一台老车呢？那我还是那句话，车子的问题我来搞定，试修试换客户决定。